大家好，我是爱玩粘土的 Minami。前阵子白色粘土不够用了，所以这套中国风的冰箱贴就一直耽搁着。今天我又来更新这套冰箱贴啦，是以梅花为主题的。樱花的做法呢也可以参考。一起来看看教程吧。用薯片盖子做模具，白色粘土固定吸铁石，压泥板压扁，准备黑色和褐色的粘土拉成长条，像这样子并排粘在一起之后呢，拉伸折叠，反复多次。但要注意褐色不要折叠到黑色里边去，因为那个样子整个粘土就会发灰，褐色也就不见了。把拉拽好的带纹理的粘土贴在白色底板上，拽掉多余的部分。多余的部分呢也不用浪费，做树枝就可以。树枝的摆放呢比较随意，接着用深红和红色的粘土搓成小球球，沿着树枝贴就可以。如果是新手呢，就多用几个颜色，一直重复这一步就好了。有一定粘土基础的呢，可以尝试做一下花瓣。小球球揉好之后压扁，后拿出美甲用的小玩棒，这些小圆片呢都做成花瓣。做的步骤呢如图所示。花瓣都做好之后呢，把尾部粘在一起。粘好之后呢，直接贴在刚才做的树枝的枝头。也可以呢，选择先贴一半花瓣在枝头，然后把花瓣补齐。花做好之后呢，可以再画一些零星的碎枝，用中性笔画就可以。枝的位置呢也比较随意。接着呢，难度稍微又增加一些，用刚才的黑色粘土呢去粘伸出来的树枝。树枝粘好之后呢，再加一些小花骨朵。这些步骤做完之后呢，可以再加一朵鲜红的梅花。花的做法呢和刚才的做法是一样的。最后呢是把白色底板从薯片盖子里取出来，整个就完成啦。没看懂的地方呢，欢迎留言。那么我们下期见。